是怎么进来的？好，你干嘛？爸，你干嘛？你妈知道吗？母鸡，我就说你肯定在学习，这话误会。以后再找机会暗算他，我爸多半不会善罢甘休。爸，你还记得以前吗？不错，进步很大。爸陪你玩两局游戏，但不让你妈知道。New construction options。我老爸帮你推进到基地。不要。我希望咱们能像以前一样，成为一条船上的人，而不是相互告状、彼此算计。老爸是绝对和你穿一条裤子的。辣椒个投名状，投名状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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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咱们边喝边玩，来吧，你基地被围攻了。洋洋，快把你的坦克拉出来，帮老爸打碎了吗？好小，老爸不用你教，你以为老爸什么都不懂吗？这下你总该相信我们才是一条心的吧？儿子绝对是相信老爸。好，以后咱们心连心。好，以后再无隔阂。至于咱们刚才一起游戏喝酒的事，是咱们彼此的投名状，各自留着，不用删。爸，儿子。洋洋绝对不知道，我跟他打游戏喝酒的事，早就在洋洋妈那儿备案过了。我爸绝对不知道，我跟他喝酒打游戏的事，早就在我妈那儿备案过了。老妈，为了引蛇出洞，我需要假装打游戏，引我爸喝酒，请批准。儿子妈，为了引蛇出洞，我需要假装喝酒，引洋洋打游戏，请批准。我爸还是太年轻了，洋洋还是太年轻了。如果你能找到你爸喝酒的证据，允许你玩一个月战火勋章。如果你能找到洋洋打游戏的证据，允许你喝一个月的酒。与其担心受怕的用把柄威胁我爸来打游戏，不如直接跟我妈拿正版授权。与其担心受怕的用把柄威胁洋洋来喝酒，不如直接找孩他妈拿正版授权。喂，妈。什么？我爸竟然举报我！什么？洋洋竟然举报我！可笑！我爸哪知道我那次游戏早就跟您备案过了。可笑！洋洋哪知道那次喝酒我早就跟你备案过了。既然他不仁，别怪我不义。我举报，其实我爸还有另外一次喝酒。我举报，洋洋其实还有另外一次打游戏。可有证据？当然有，有照片。我假装删了照片，实际上另有备案。很好，全来。我爸又要挨揍了。